王必胜呢，这个每天骂骂骂，结果今天就出国去了。那、但是他还是有回应了，他觉得这件事情他是一点错都没有，他质疑的呢完全是有道理的。好，可是徐小新呢立刻po文说王必胜应该立刻下台。好，这几天中央绿营明代民进党立委落选人侧翼网军到处抹黑出征，如今大翻车，证实真的台糖的猪肉验出了瘦肉精。要不要出来道歉？尤其王必胜公开要求台中市府盖牌黑箱，还好人家没有听你的，不然就全员违法。王必胜不仅私德不检点，公务也不专业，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样样零分。这种人留着干嘛？从疫情期间的表现到这次诬赖地方政府查验食安作为，王必胜就算下18次台也无法谢罪。食安标准只能从严，担任中央卫福部官员却把标准放得比裤头还宽的王必胜还是史上第一人。亮哥，王必胜应该要不要立刻下台？王必胜啊，王必胜像这样的中央的政务官本来就该下台、因为卫福部第一个考虑不是产业，而是食品的安全啊。你要考虑产业，那是王美花嘛？对，经济部的事。经济部贴图已经出来了。这要给大家看，给大家看一下，这经济部的贴图，你看王美花怎么讲？检验了298件都没有瘦肉精，含同批猪肉在各县市，查通通都没有，就只有你这一包有。这经济部的立场。那我们也看到这个钟嘉宾呢，对，出来帮屏东猪农讲话了嘛，说生意变差都要你要负责。是。这已经开始了，开始了，那就这个所专职的部分，卫福部当然要首重的就民众的食安安全，所以王必胜完全失职啊，这一点卢秀燕是完全得分，对，那至于产生的经济的后遗症，你经济部要想办法去克服啊，就是你要了解它的散播范围啊，比如说刚刚说。到底有多少包现在还在吗？那你立刻调查出它的流向，流向就不是卫福部了嘛，是经济部了，对，对不对？卫福部只负责这个东西到底安不安全，那确实安全有问题，那你去阻止台中来做这样的公布啊，或者去刁难，你本身就有问题啊。亮哥，王必胜他不只失职，是不是还失算呢、他是不是现在搞不清楚立法院已经改朝换代了，没有办法像以前那样他都有靠山了？我觉得这连续几天这么呛，然后甘愿成为民进党的政治打手。对啊，到底为何？到底为何啊？他可能本来是在寄望说台中卫生单位会傻傻的把检体送上来、然后他验出来就是不一样的结果啊。那你要信中央还是信地方？那就变成各说各话、然后台中，我后来是听巧心跟我讲啊，说不止那个检体，他那包肉也还在了，所以要在，因为要用离心机来弄出那个检体的残余量嘛啊，所以台中卫生单位也有警觉到这个问题了。可是我坦白说啊，中央跟地方的卫生单位竟然要彼此怀疑来怀疑去，这实在是很悲哀啦，因为大家都是学一样的东西、都是卫生专长的，结果现在因为有政治力介入，你还要疑神疑鬼说我要不要交给中央，所以最后才在各界的压力下变成中央地方一起验嘛，对，对不对？这个在别的国家会这样吗？我不相信啊，别的国家的这个卫福单位、食药单位，一定就是他不会受政治力干预嘛？你怎么可能？比如说川普那个时候在讲那个新冠肺炎没那么严重，他还要那边讲一些有543的。那个时候美国那个 CDC 那个重要的那个主任，连甩都不甩川普哎。对，这个就是你就看出美国那个国家人家还是重视专业嘛。你从这次这件事啊，就看出民进党这个政府，他并不重视专业嘛，他用各式各样的政治的力量施压嘛，那结果坦白讲，最后台中或国民党也没有办法，只好用政治力量反打你啊。对，不然台中那些卫生的官员敢站出来吗？没有啊，他们站出来不被打扁，
所以后来是政治对政治，哎，然后才逼出一个中央地方一起验，这个结果啊，这个就是台湾的悲哀嘛。这个如果在别的国家，就是要检体就送到中央，那中央的卫生单位一验，结果就是这样，那大家都不要讲话，对不对？哪有像你这样一个作为政务次长，第一时间就要讲东讲西，说卢秀燕声望高了，有可能选总统啦，领导人啦，而且暗示说是不是故意用这个来搞赖清德啊？所以你就是这种语言嘛，光是你这样的发言，你这政务次长就要下台了啦，对不对？你没有让人家尊重你嘛，所以我现在上你这节目，我也可以来胡说八道啊。我说王必胜最不愿意让人家检验的，就是他小孩的 DNA 啊。我们大家都来胡扯啊！哦，他拼命的去验各县市的瘦肉精啊，那怎么不把他小孩的 DNA 也拿来验一验啊？那陈时中要不要查一下？如果确定那个小孩的 DNA 确实跟他有关，那你是不是该下台啊？啊，就说大家都来搞政治啊，就变成这样了嘛！啊，所以太失职了啦！我跟你讲，如果这样搞下去啊，事实上，这台湾的政治就是最后都要靠政治力量的拔河来解决嘛。那如果不是这一次，国民党有六个立委，民进党只有两个，也不一定是今天这个结果啊。我讲白了，有可能，对不对？对。你看这一次那个蔡其昌跟何新存都不敢讲话，对，闭嘴。那台中的啊，不敢讲话啊，他们心知肚明啊，结果就中央那边斗争啊，然后养猪的各县市出来斗争啊，就这样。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维生素 C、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